你是何人？<coughs> 我是齐无极 <coughs>。齐无极，我登岛之后，曾见过墨家先祖墨千城，他看起来仍是年少的模样，为何你？是啊，我与虎子也曾见过赵家先祖赵灵燕，他也是年轻时候的模样。你们是？ 莫千愁和赵灵燕的后人，<laughs> 没想到我有生之年还能见到故人的后人，真是幸哉妙哉！你们刚才说见到你们先祖都是年轻模样，可是真的，他们都还活着？<laughs> 我猜的没错，当年诛杀了妖帝，妖帝之血。 让这巅峰谷变成了邪性之地，人死后，还是可以留最后一丝元神的。他们都已故去，你们见到的，是他们最后的一丝元神。先祖的体内，被医枚植入了骨钉，也只剩最后一口气了。我看到你脖子上挂的那颗珠子了，确实是千愁当年的随身之物。千愁死之前。 也确实让一梅打了一枚骨钉，目的就是为了尸身不灭，可以重返故土。唉，可惜了，最后都没有回去。<唉>你们之中，可有我齐家的后人？我是。<唉>你是我齐家的后人？ 齐家第十九代子孙齐小轩，你真的是我齐家的后人，快过来！自从来到这巅峰谷上，处处有妖怪，环境也与我们作对，一切都没那么可信。你虽然满头白发，但又长得年轻，你说是我的祖宗，怎么证明啊？万一你是妖怪，我们不是羊入虎口了？你这小子，脑子倒是挺灵光的。 这个岛确实不同寻常，谨慎一点是好的。不过我身上没有配饰，可以自证家族的身份。但家族的祖训上应该写有一处，我身体异于常人的地方。没错，小子，那你过来自己看呢。 齐家子孙齐小轩，见过先祖。真是吗？是的。你果然是我齐家的后人。你眉宇之间，和我，还有几分相似之处。快快起来吧。先祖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为何会被困在石壁之中？当年诛杀妖帝之后。 我便有了这副不死不灭之身，不过我也受到了诅咒，不能离开这巅峰谷半步，不然我便会石化。后来，我便躲进了这个山洞，没想到，经年累月，我和这石壁融为了一体。受苦了先祖，我们这就救你出来。 电灵刺用的不错，不过这石壁材料特殊，乃五百年前妖王的巢穴。这石壁上混合了他的唾液，经明火而不摧，经风沙而不倒。没关系，我能见到你们这些后辈，已经死而无憾了。那该怎么办？这样，我用千丝缎缠住石壁上薄弱的几个点，你们三个同时发力。 应该可以把这石壁打破。好。没想到我这有生之年还能走出这石壁监牢，重获自由。